快看，这个儿童睡前故事频道虽然只有 5.84 万的订阅人数，但是每部影片基本都能够有几万、几十万的观看量。最热门的影片是在1年之前发布的，有超过400万的观看量，并且你可以注意到它最后一次更新是在5个月之前，但是它还是能够在过去1个月里面获得83万次的观看次数。所以我们能够判断出儿童睡前故事类的影片，它吸引流量能力是非常持久的。你制作的每部影片都会持续非常长的时间来带给你广告收入，这让它现在每个月可以获得4000多美金的广告收入。不仅如此，他透过这频道还创建了自己的 APP， 出售电子书、纸质书籍、线上课程等等。而这类型的影片在现在 AI 的时代是非常容易制作出来的，特别适合于想要做 YouTube 频道赚取广告收入，并且不想露脸的创作者。And now it's time for them to turn off and relax. Can you say goodnight to the cement mixer? 这期影片我就告诉你如何去使用2个 AI 工具，就做出这样的儿童睡前故事的影片，并且自动化整个创作过程，从写脚本、画面生成，再到 AI 配音，都是由 AI 来完成的。还有 Grayson， 这频道就要放关于 YouTube 频道运营、流量变现以及网络创业内容。我每周分享3部影片，需要记得订阅频道。我知道有很多创作者都会担心儿童类的频道是否能够开通广告收入。我们可以看一下 YouTube 合作伙伴计划具体条款，有一些频道创设的功能是不对儿童频道进行开通的，而开通广告收入并没有说到儿童频道不能够开通。我可以打开一个儿童故事频道的影片，你可以看到广告是正常出现的，而且优质的儿童类型影片会被推荐到 YouTube for Kids， 所以帮助你儿童类的影片获得更多曝光度。YouTube for Kids 是专门针对少儿的 YouTube 应用，内容是更加安全、更加干净的，但是里面也是有广告的。我们在做一个频道前，肯定会想知道这个赛道它的市场到底有多大。我们可以来做一些市场的调查，用 TubeBuddy 这一个数据分析工具去搜索 Bedtime Story， 也就是睡前故事。这关键词它每个月的搜索量高达260万次。那在 YouTube 这边，我也搜索 Bedtime Story， 然后我先选择这个筛选器。在这边上传日期我选了今年，你就可以看到，比如说在排名第1位的这边，这个频道只有5610个订阅者，它的影片在3个月前发布的就有47万次的观看量。然后这个频道它只有 5.86 万的订阅者，但是在5个月之前发布的影片就有17万次的观看量。这也是这个频道的影片6个月之前发布的41万次的观看量。然后这频道5610个订阅者，2个月之前发布的影片9.1万次的观看量。还有这频道7730个订阅者，7个月前发布的影片就有52万次的观看量了。所以我们能够判断出儿童睡前故事这个主题的市场是非常大的，是有非常多需求的，所以你做出来的影片是能获得非常多流量的。那这类儿童睡前故事的影片有什么样的特点呢？通常这类的影片都是充满想象力还有情感的，主要是透过温柔轻缓的声音来讲述故事，这样才能够达到引导孩子入睡的效果。视觉上色彩鲜明、丰富的图片加上一些简单的动效就可以了。那做这个儿童睡前故事类的频道，你是可以使用各种语言的，但是我最建议大家去做一个英文类的频道，因为在YouTube上面以英语为母语的观众它是最多的，而且英文类的影片它是能够获得更高的广告单价的，所以能够帮助你去获得更多的广告收入。而且现在的 AI 工具对英文语言是有最佳效果的，所以我更建议大家去做一个英文类的频道。那我们就开始我们影片的制作流程。首先第一步就是写故事的脚本，故事脚本非常重要，好的内容才会受到孩子的喜爱，才会要求家长不断去回到你的频道去听更多睡前故事。这我推荐大家可以去使用 ChatGPT 来帮助你写故事的脚本。首先你是完全可以从零开始去让 ChatGPT 去生成故事的脚本的。那像我打开了 ChatGPT， 我可以在这边去输入我的问题。那首先我想让 ChatGPT 去帮助我生成5个儿童睡前故事的主题。那这边你可以看到，它就帮助我生成了5个儿童睡前故事内容的主题了。这里我把它翻译成中文给大家看一下。第一个是魔法森林冒险，第2个是小星星的旅程，第3个是勇敢的小云，第4个是梦想的秘密图书馆，
第5个是失踪玩具救援队。这些话题都是非常不错的，你就可以根据这些简单的介绍来判断你是否想要写出这个完整的故事脚本。那这里我对于这个梦想的秘密图书馆是比较感兴趣的，所以我希望 ChatGPT 来帮助我生成一个完整的故事脚本。那这边我就可以让 ChatGPT 根据第4个话题来写一个简短的睡前故事，并且我希望让它能够去分成不同个场景，这样在我们之后用 AI 生成画面会更加方便。那现在你可以看到 ChatGPT 就根据刚才的那个话题就生成一个完整的故事脚本了，并且分为了5个场景，这个就是你整个故事的内容。如果你不满意的话，你可以让它去添加一些其他的信息，或者是让它变得更长一些，都是可以的。或者你可以找一个现成的故事做一个参考，去让 ChatGPT 根据这个故事的框架去重新写一个类似的故事，这样会让你的故事更加有吸引力。那现在我来到这个网站叫 Superbooks， 然后你可以点击上面的 Read， 然后这边 Categories 也就种类有一个 Bedtime Stories for Kids， 那这边就会展示给你所有的儿童睡前故事。比如说我选的这个故事是3只小猪，然后你可以看到底下这个就是这个故事的完整的脚本了，你可以把它全部复制下来，然后我们再复制到 ChatGPT 里面，这边全选之后按住 Ctrl 或者 Command 加 C， 然后回到 ChatGPT 这边按住 Ctrl 或者 Command 加 V， 你可以看到所有的脚本都复制到这边了。然后在最底下我会让 ChatGPT 根据这个故事的框架再重新写一个有趣的故事。那现在你可以看到 ChatGPT 就根据刚才的那个故事去重新写了一个新的故事了，这个故事是比较完整的，包括里面的对话都是有的，并且整个故事内容也是比较饱满的，能够满足睡前故事的要求。在有了故事脚本之后，就可以生成语言旁白了。这里我推荐大家使用 MotionArray 最新推出的 Voice Over 功能。像我来到 MotionArray 这个网站里面了，它有这个最新推出的 Voice Over 功能。那这个功能就是你可以输入文字信息，然后在底下选择你想要的语音，就可以快速根据你的文字去生成相对音频了。那我可以选择这个声音来听一下。Once upon a time, in a tiny village that was just too quaint for its own good. 这个声音就非常适合于睡前故事的配音了。来听一下这个男生的声音。I need you to hear this. Your future isn't just something that's handed to you. 这个声音就比较激情饱满的，充满活力的。在这边他也标注了这是男生的声音，然后他的声音的类别，他的方式是怎么样的。或者在左上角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个 gender， 也就选择性别，我更偏向于选择女性的声音。然后你还可以选择这个影片的类别，比如说有预告片、有商业片、有教学片、社会类型的，还有很多其他种类。那我就选择刚才我们听到的这个声音，是非常适合于睡前故事类的，我就可以 select 选择。那现在你可以看到我就选择这个声音了。那这边你可以选择语言，默认是英文，还有其他这些语言你可以选择，然后把刚才 ChatGPT 生成的这个故事的脚本复制一下。那为了展示方便，我就先复制一些，然后这边你可以看到可以选择 generate， 那这边你可以看到它就根据我该的文本去生成了音频了，我们可以听一下。 Once upon a time, down in a cozy little valley, there was a farm. And on that farm, in a pigsty. 那如果说你想下载，你可以点击这个箭头去下载。那其实在右上角你也可以选择声音的速度，正常来说是1倍速，你也可以把它变得更快或者是更慢。还有呢，就是你可以调节说话的情绪，你可以让它变得更生气一点，更伤心一点，更乐观一点，更好奇一点，或者是更惊讶一点，都是可以的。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生成画面图片了。这里我推荐大家去使用 Canva， 不仅能够去帮助我们生成图片，同时在之后剪辑影片也是能够使用 Canva 的。所以这边我们创建一个影片的文档，这里面做出一个横屏的影片，1920像素乘以1080像素。那这边我就创建一个 Canva 的影片文档了。那为了去用 AI 去生成图片，可以选择这个应用程式，然后搜索魔法媒体，选择这个应用程式。那在这边我们可以输入文字去来生成影像。那它的运行原理就是你需要在这边去输入一些文字的描述，去来让 AI 去生成相对的图片。那这边我建议大家可以根据你原本故事的脚本去作为它的提示词，去让 AI 去生成相对的图片。比如说我复制这前面一句，它的中文意思就是在很久之前，在一个非常舒适的小山谷里面有一个农场，在那个农场里面有一个猪圈，住着一只猪妈妈还有她的3只猪宝宝。
然后我就把它复制到这个文字描述里面。之后呢，你可以选择这个样式，我可以先选择查看全部。那我建议大家可以选择一个儿童更喜欢的一个图片的样式，比如说可以选择这个动画风，然后我们要选择横式的，再选择产生影像。那这边你可以看到就生成了4张图片了。整体来说，画面对于儿童来说是有非常大的吸引力的，并且呢色彩是比较饱满的。我可以选择这张图片，然后把它放大。如果说我想根据这张图片再生成更多类似的图片，我可以选择这个3个点标志，然后选择这个产生更多类似结果。那这张图片也是我想要的，然后可以选择这个新增页面，然后再选择这张图片，还是一样把它放大。然后你可以根据之后的故事脚本，比如说我这边的故事，它的脚本是这3只小猪，它们最爱做的就是在泥地里打滚，以及它们喜欢把任何事情变得更加复杂。那我就可以抓住这个关键字，在泥里打滚。那在这边我输入关键字就是3只粉色的小猪在泥里打滚，然后选择这个再产生一次。那你可以看到现在帮助我生成相对的图片了。我更喜欢这个图片，新增页面，然后把它加入进来。那下个场景是这个猪妈妈看到这3只小猪在玩泥巴，也是一个类似的场景。那我又可以使用这张图片，你就可以根据你故事的情节去加入这些关键词，然后让 AI 去生成相对的图片。那这边我上传了刚才制作好的音频，我可以拖入到 Canva 里面，然后你可以适当的去听着音频去调整一下画面出现的时间。但是我个人认为这不是非常紧要的，因为睡前故事都是用听的，看画面的是比较少的，他们不会对画面有过多的注意。如果说想调节画面出现的时间，你可以选择这个画面，然后在这边往左就是把画面缩短，往右就是延长画面出现的时间。那我刚才又新增了一个画面，还是一样去介绍猪妈妈还有3只小猪的场景。我们来播放一下。Once upon a time, down in a cozy little valley, there was a farm. 你可以注意到我这画面上面是有字幕的，如果说你想要去打开这字幕，你可以选择这个档案，在这边辅助工具，然后选择这个在媒体上显示说明文字，就会出现字幕了。那如果说想给图片注入一些动画的效果，你可以选择这个图片，然后选择动画。那这边你可以找到一些动画选择。那我建议大家可以选一下这个缓慢浮现，就这样子能够让这画面慢慢变大的效果。然后你可以选择它的缩放的速度，这是需要你升到 Canva Pro 才能够使用的。你可以透过影片下方链接去获得 Canva Pro 的30天的免费试用，你就能去解锁这个功能了。然后你可以选择它的方向，向内的或者向外的都是可以的。像我给每个图片都加入一个动画。接下来有一个很重要的步骤，就是你需要加入一个舒缓的背景音乐。那如果你使用 Motion Array， 它是有提供无版权的音乐的，这里面有大量的无版权音乐供你选择。那可以找到一些轻缓的音乐，比如说听一下这首音乐。这首音乐不错。如果说想要去下载这首音乐，我可以选择这右边的下载。那这边我就添加了这首音乐了，我可以选择这个标志去调节它的音量，比较轻柔一些，然后可以选择减弱，可以加入一些淡入的效果，就是让音乐缓慢的进入，比如说 0.5 秒的时候进入到一个正常的音量，然后淡出也是 0.5 秒，就意味着音乐会在最后的 0.5 秒开始慢慢减弱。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最后的效果。 Once upon a time, down in a cozy little valley, there was a farm. And on that farm, in a pigsty, lived Mummy Pig and her 3 very mischievous little piggies. These 3 were famous for 2 things: their love of rolling in the mud and their talent for making everything more complicated than necessary. 在你制作好之后，就可以选择右上角分享，然后选这个下载，选择 MP4 影片格式，选择所有页面就可以下载了。有了 AI 技术的支持，对于我们创作内容是越来越方便了。我想知道有哪些 AI 的工具能够帮助你去更好的经营频道，你可以看这期影片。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希望让这部影片点个赞，一定要记得订阅我频道，了解更多关于 YouTube 内容，追踪 IG， 能够很多的互动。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